观雾国家森林游乐区的快山巨木群步道，经过半年多的整修，最近重新开放。我迫不及待地带着粉丝再度造访高龄2000岁的神木。一走入巨木步道，四周弥漫淡淡雾气，真如其名，观雾。令人惊喜的是，转个弯却又豁然开朗，晴空万里，远处的云海飘在山之巅，海之阳。仿佛看见海外仙岛，一路上不时可见犹如棉花糖般或云雾般的各式云海，真是美呆了。走在热山林道，处处可见枫红及枫叶地毯，真的美，好美，超级美。不用冒着高反风险，辛苦地爬上3000公尺百岳，便能欣赏到百岳等级的美景，真的太值得了。快点跟着我脚步出发吧 ，Let's go！大家好，我是辉刀，我们现在在观雾。天气冷吗？冷。那要回家了吗？没有。还是要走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超热血的，今天要去走哪里？快山巨木群步道。好，同学出发 ，Go！ 加油！加油！走！真的手都在发抖啊！现在大概只有10度左右，要保暖。去年夏天有来走这个步道，景色跟今天完全不一样。今天一走进来就像迷雾森林，哇！一走上来，景色豁然开朗。你看，超级漂亮。上来后开始一路缓下坡，快山巨木步道是观雾这几条里面最轻松、最好走的一条。当然，除了云雾步道，因为那是很人工、非常短，可以当做暖腿的步道。有兴趣可以看我之前的影片。哇，云海超美的，但是录影跟拍照可能无法传达我眼睛看到的美。尖叫了，尖叫了！看到整片的大云海，有没有很感动？有，值得了啦！这个云海实在太美了，好感动哦！难怪这么多人爱爬大山，一爬就难以忘怀这个美景，一去再去，再累都要去。你来这里不用像爬大山这么辛苦，所以很值得。而且这个季节来，看到云海的几率非常高。只要保暖稍微做好，很轻松、很方便就可以看到大景。木栈道限通行5人，前面就一棵很大的巨木，这还排不上前5名。快山巨木步道总共4K， 原路来回8K， 一般都会走前面的2K 到1到5号巨木回头。我们今天要走完全程，再走大鹿林道，绕一个大欧回来。这个季节来，有很多植物已经变叶了，变红变黄了。这边有枫叶、红炸醋，还有一些其他植物会变叶的，所以夏天来很凉爽、很舒服。秋冬来有不同的景色可以看，一年四季都很美。这是一座废弃的单索吊桥。早上还在飘雨，所以地是湿滑的。看美景还是要注意踩点。地上好多枫叶，好美哦！刚刚开车上来，一路上都是非常漂亮的枫叶。过了0.8K， 路幅都变大变好走，地上都是枫叶地毯，超美的。
旁边是巨大的柳杉林。哇，今天有满满的芬多精，大家深呼吸。平桥，每个桥都是限通行5人。你看这里随便一个视野、一个景，都好美哦，真的要来哦，太棒、太舒服了。象鼻子树到了，要注意低头，不然会撞到。要低头，低头。桥梁损坏，暂停开放。从它的左边绕过去。这里可以看到鹅公祭山跟五指山。五指山在云雾中，现在树木太茂密了，看到鹅公祭山就看不到五指山。看到五指山，又看不到鹅公祭山。前面的枫叶，后面的云海，好美哦！距离快山巨木群剩下360公尺，步道终点还 1.65K。现在往下切，缆绳下切，这里稍微陡。都进到里面喽。小心，会累吗？不会。过桥，这是落石区，虽然风景很美，但是快速通过。广武这里早期是日本人开设的鹿场山林道，因为这有珍贵的红块跟扁柏，砍下来，现在很多都在日本的神社，在他们寺庙里。过了平桥，1号神木就到了。左上方的岔路往5号巨木，可以绕一个 O 型。我们直行往1号巨木。1号巨木到了。树高47.1公尺，已经有2000多岁，好大哦，超感动的。过了1号巨木，我们要先往右下切，往2号巨木，下去5分钟，上来8到10分钟。3号巨木要直直走。所以下去一定要上来，这一段会稍微陡一点，直至下行，下过雨才整木会滑。2号巨木到了，这棵也有2000岁，树高34公尺，漂亮哎！上来了，累吗？还好，2号值得去看。值得吗？值得。现在往3、4、5号巨木，只有1号最亲民，其他的都要爬坡。很大哦，2号很巨大哦。开始要往上爬了，这一段有点陡。直走并不是正式道路，不要去。右前方是3号巨木，这一棵就小很多，树龄没有鉴定，树高26公尺。我第一次来不小心就错过它了。一过3号巨木就可以看到4号巨木，哇，就大好多。4号巨木在转角处继续直至上行，这一段挺陡的，走起来很喘。岔路右手边往出口，我们先往5号巨木。
5号巨木，树林没有鉴定，感觉蛮大棵的。现在要往回走，现在是好走的木栈道，往步道终点1.2K。漂亮的树根，注意踩点。这树干上都包裹着苔藓，好特别，好好看。这整片的柳杉林太舒服了。这里的高度大概2163公尺，缓一段又陡一段，慢慢调整呼吸，就不会太累。天使光出现了，超美的。剩下最后200公尺就抵达步道出口，又开始木栈道上坡，真的走得好喘啊！还有一路上路旁有很多椅子，可以坐下休息。出口到了。地上都是漂亮的枫红，耶，出来了，到了，太值得了，要来哦，超美的，一定要来哦。难走吗？不难走，美翻了，一定要来。还有巨木上来看哦，漂亮哦，真的要来哦。味道，带你去观雾，快山巨木步道。有枫叶，要来哦！耶！快来！花了大概3个小时，走到出口。现在去观景台，哇，转头有云瀑，好美哦！路旁的枫叶。好红，好漂亮！凉亭，还蛮有特色的一个亭子。这边好几个观景台，右前方也有个观景台。这个平台的 view 漂亮吗？漂亮！哦，真的漂亮哎！要来，值得！都是云海，在路旁有5星级的厕所，里面还有卫生纸哦，超棒的！现在要下山了，远方大坝尖山、小坝尖山好清楚。往下走，一整片的枫叶地毯，哇，好梦幻！太美了！大家那边撒枫叶撒得好开心。我们要踢3.5K 回到停车的地方。哇，好漂亮的云海，层层叠叠，太美了。这个季节来爬山，到这种高度真的有够美，要来哦。转个弯又有云海。这一路云海云瀑，枫叶地毯，美景不断，拍到手酸。这个角度看大坝小坝更清楚。哇，今天真的惊喜不断，好棒哦！对面雪山主峰已经白头了，上面有一层薄薄的雪。回到登山口了。好，我们花了5个半小时完成了快山巨木步道，开心吗？开心！有没有觉得很值得？有，值得，超棒的。要推荐吗？推荐！一定要来吗？一定要！好，喜欢我的频道，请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还要记得留言哦。留言，拜拜。
下回见。